和田是和田，赤木是赤木，即使我技术没他好，但湘北是不会输的，绝不会输。赤木一声猩猩怒吼算是重新燃起了斗志，场外的玉柱双手一插，这可都是我的功劳。随后赤木斗志满满，是以山王放马过来，其他几人看到赤木恢复了斗志也是信心倍增。咱小樱更是对着赤木怒吼回应一下，你可终于恢复成大猩猩了，现在的你才称得上是我们的队长。但和田是呵呵一笑，你喊的声音再大也改变不了比赛的结果，山王赢定了。没关系，让你嚣张，等你知道赤木恢复了斗志有多强的时候，你可别后悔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松本再次过掉了三井，很明显三井就剩下最后一个血，已经完全防不住了对方的进攻。松本突破三井就来到了湘北的禁区，面对赤木依然选择视而不见，直接起跳带球上篮。鱼柱发言，你们真的是太小看赤木了，现在的他绝不会退让半步。只见赤木双眼散发出强烈的战意，高高跳起就挡在了松本的面前。松本也是可以，面对赤木的阻拦丝毫不慌，身体往回一缩，躲过了赤木的封堵，再次出手将球抛出。自己可能还觉得这波操作挺溜的，但你还是小瞧了湘北的篮板二人组。赤木是溜过去了，咱小樱还在呢。樱木一记遮天大帽就把球扇到了松本的脚上，弹出了界外。裁判鸣哨，湘北发球。山王这回是难以置信，为什么湘北突然变得这么厉害？你们是怎么也想不到，就是你们打算姑且防守下的这个人物改变了比赛的局势。赤木也是一脸震惊的看着樱木，如果刚才不是樱木在他身后补了一帽，那湘北可能又会丢掉两分。咱小樱微微一笑，该嘚瑟了。大猩猩，这招可是你教我的，怎么现在还不如我了？赤木一听，这次并没有生气，而是冲着樱木的手就拍了一下。帽子好，就是要这个状态，保持住。湘北球权，工程给大家说着，这球咱们好好打，再追回一球。而一旁的樱木是拖着自己的手，我的妈呀，这大猩猩疯了吧，手都给我打肿了。终究是咱小樱承担了所有，队友的斗志是都唤醒了，最后自己还得受点伤害。赤木再次拿球对上和田，和田还是老样子，来吧，多少次都可以，竭尽全力的攻过来。赤木冷哼一声，这次并不准备挑战和田，首席中锋的位置就让给你了，但是称霸全国的梦想我绝不退让。赤木已经完全恢复，现在的他已经没有任何问题了，但湘北五虎缺一不可，还差一人没有上号。三井现在的血条已经只剩最后一格，但他似乎并不像赤木迷失了自我，反而是血越少斗志却越高。松本也是不明白，明明看上去已经精疲力尽了，为什么他们还不换人？难道湘北的板凳深度就这么浅吗？此时三井说话了，和田是和田，赤木是赤木，那么我是谁？松本给听懵了，怎么个意思？三井又问了一遍，我到底是谁？回答我。松本还是一头问号，这家伙到底要说什么呀？赤木这个时候把球回传给了工程。和田问着赤木，为什么不和我 solo 了？赤木回答，等我们打赢了你们，我陪你搜到你吐为止。现在你哪凉快哪待着去。三井又对着松本说了一遍，把我的名字说出来，我到底是谁？这次松本慌了，快把他换下去吧，这都有点神志不清了。只能说现在的松本还没有注意到三井正在输入密码。赤木赶紧跑位示意三井，该你出场了，上吧。和田是看出了赤木的意图，大喊一声小心挡拆，但为时已晚，松本成功的被赤木挡住。三井也是抓住机会立刻跑向三分线外，工程更是心领神会将球传给了三井，人到球到，这次配合简直就是天衣无缝。松本这个时候下意识的说出了三井的名字，三井笑了，对喽，我就是火焰男三井寿，一个永不放弃的人。在三井最后一滴血即将耗尽的时候，成功重新上号，三井缩血强势回归，暴风般的三分球又要撼动全场。三井也不是一个拖拉的人，先来一球试试手感，还是用最漂亮的姿势将球出手，毫无疑问这球得到下一集了。